不巧啊，今天赶上圣马丁岛下雨，游客旅游受到阻碍，很多人又重新回到游轮上。这是我在现实生活当中见到的最大的游艇。看看这个游艇有多大，并且在顶层甲板上有直升机起降平台。山色空蒙雨一齐，这就是苏轼笔下的景色。